先帮个忙，早晚一起开饭。哦，来来来来来。演的好热情啊！这演的好热情啊！问题是我跟他刚上一场被你骂顽固的殷勤啊，晋级了。你说下一场你再问他吗？对呀、啊，那什么关系？对呀、啊，我们一起吧。送过橘子，送过橘子，送金橘子。我喝醉了，我喝醉了。应该摆地址，一年到头不回来，谁也叫不着。对面找那些蔫儿的花放着，应该不回来吧？其实应该把那店都给拿走，要不然他妈的他扛不下。我就是这么。啊，新车鞋，新回的那个是他的是吧？不是、啊，浅灰的。浅灰的，开始。深灰的那个是他的，不是浅灰的。这么多灰啊！家里多冷啊！